Nice。真的到多少？喝多了吗？订了2个。高不能高。他说好是我帮你啊！慢点！哎，对，打过来了。靠背点。对，哎，停！哪里有药吗？不加吃。吃一颗够了吧？这边点点蘸水，应该会好一点。还好身上有饮水，真的是吓死了。缓过来了。因为我可能有很严重的多囊，所以我每次来姨妈的时候都真的超级痛，然后就带着全身都不听使唤的，脑子都抽筋了，刚差点就把车都撞到前面去了，还好我闺蜜在。然后我跟所有会痛经的女生都要说一句，一定要在自己随手就可以拿到的地方，布洛芬，还有这种可以直接充电的暖宝宝电解质水，刺激。这东西，你看看这是啥？哎呀，我看这是啥？看看这是什么？哎呀，都管孙子儿子没人管了。